6月12日当天，贵州日报向全网推送了一条消息，由贵州省委省监委制作，被网友们戏称为嫖娼的他的刘文新警示教育片，在贵州省委党纪学习教育现场公开播映。根据媒体公开的资料显示，这已经不是刘文新第一次在相关警示教育片中成为主角。早在今年年初，由贵州省纪委监委与贵州省广播电视台联合摄制的3集专题片《绝不姑息：贵州正风肃纪反腐》中，就曾披露刘文新的违纪违法细节。2014年至2022年，在刘文新担任贵阳市市长、黔西南州委书记期间，存在廉洁底线失守、违规收受礼品礼金、道德败坏、生活极其腐化堕落、大搞权色、钱色交易，长期与他人发生不正当性关系、嫖娼赌博、玩物丧志、痴迷刀具等多项违纪违法行为。2023年9月，贵州省纪委监委发布刘文新被依法双开的消息。同年10月，刘文新被决定逮捕。朋友们，节目一开篇是不是很提神、很刺激？大家是不是以为今天大象要爆个这个大瓜，谈这个猛料了？那这也太刺激了一点吧。至于这个大瓜要不要聊，那还真要看大家在这期节目后的数据反馈了。或许后面几期节目当中就安排了。但是关于嫖娼的他这个主题，我特意到搜索引擎里搜寻了一下，那真的是立即打开了一个新世界的大门呀。有人是被感动从良后遭白眼诱发命案，有人则在运动后得了病，滋生报复念头，活生生的勒死了夜幕下的小姐。复旦大学在职教授、知名经济学家意外被曝后，打死不认那是嫖娼行为，声称之所以发生关系，完全是出于对失足女的同情，是是非非，恩恩怨怨，荒诞离奇，光怪陆离，声色犬马之下，还真叫人眼花缭乱。或许这期节目真的能告诉我们一个事实，嫖娼这件事情还真的没有财富阶层、身份和地位之分。鼓励大象，马上开始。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2003年8月，江西省广昌县赤水镇杨家村发生了一起看似普通又非常不普通的投毒案。说它普通，那是因为案件最初的时候，大家都以为是杨家村的村民黄水龙自己误食了伴有毒鼠强的食物而毒发身亡。但当警察介入调查后，发现与黄水龙同居数月的任志之存有重大嫌疑。警察局的档案显示，任志之曾在广州、东莞等城市的情色场所从事卖淫女的工作，被公安机关多次处理过。根据任志之到案后的交代，他与黄水龙是在广州的一家按摩店认识的。初相识的时候，黄水龙就劝诫自己，一直干这个也不是长久之计，只要他愿意，黄水龙就可以带他离开这里。已经入行多年的任志之觉得，客人在床上的时候经常会对着自己说类似的情话，对此他并没有放在心上。但接下来的日子，黄水龙会经常性的来店里光顾他的生意，并对自己嘘寒问暖，夜半3更会主动到店门口接自己下班。任志之觉得黄水龙并没有因为自己的经历而看不起自己。任志之被感动之余，决心要和黄水龙好好过日子。2003年年初，元旦节刚过，任志之告诉黄水龙，我们离开这个城市吧，让我们一起开始新的生活，我愿意为了你离开现在生活。然而愿望是美好的，但现实也是残酷的。2003年5月，黄水龙把任志之带回了老家。任志之说，刚开始的时候，他们2人恩恩爱爱，腻腻歪歪，恨不得全天24小时分分钟都要待在一起。村里的人都说黄水龙找了一个好媳妇，任志之则把黄水龙和家里人伺候得妥妥帖帖。就在2人商量着去把结婚证领回来的时候，和黄水龙在广州一起打工的本家表弟李宝贵回来了。李宝贵在看到任志之的第一眼，就已经认出了任志之就是自己在按摩店曾经点过的一个小姐。起初任志之觉得，就是看在黄水龙的面子上，李宝贵也不至于把自己抖落出来。但令其不曾想到的是，就在李宝贵回来的第2天，关于他曾是坐台小姐的流言就开始在村子里流传开来。接下来的日子里，黄水龙在家人和村里亲朋的压力下，对任志之再也没有了原来的亲亲爱爱。他找李宝贵理论后，李宝贵不屑地冲他说，你做的我说不得吗？他又回家找黄水龙央求，要不然咱们离开村子去外面生活吧。
黄水龙不疼不痒地回答说：“逃到外面，我家人就不知道了吗？”万般羞愤之下，清晨鸟鸣的第二天，任志之在他真心所爱、决心要与其幸福一生的爱人黄水龙吃的饭里，投下了足以致命的毒鼠强。2001年5月3日黄昏时分，杨虎下班后回到自己租住的民房里，百无聊赖之下，他决定出门走走。没走几步，他就捡到一根细钢丝，他琢磨着刚好可以用这个对付小姐。脑子里的这个念头还没消散的时候，巷子转角处的一个洗头房门口坐着的小姐开始冲自己招手，问他要不要敲背。杨虎没说话，朝小姐递了个眼色，意思是你带路。小姐把杨虎带到了洗头房后面一幢楼3楼的一个房间，在和小姐发生关系后，杨虎趁小姐在另一个房间扔避孕套的空隙，把细钢丝掏出来绕在手上。等小姐再次回到房间的时候，他猛地拿出刚刚准备好的钢丝，勒住了小姐的脖子。此时杨虎发现自己的右手小指被钢丝勒伤了，与此同时，被勒住脖子的小姐也不动了。他松开手，顺手就开始翻小姐包里的皮夹，他把整个包包和皮夹翻来覆去的翻了个顶朝天，也就只找到100元的现金。就在他把钱装到后口袋的时候，刚才还昏迷的小姐在床上长叹了一口气。杨虎转头就在房间里找来一根塑料棍，对着小姐的额头开始猛击。刚开始的时候，小姐还用手挡了几下，接着他就从床上翻到地上，杨虎紧接着开始用棍子猛击其头部。杨虎在警局的口供显示，当时他自己也不知道到底打了多少下，反正是后来看他不动了，他才跑出房间。当天晚上8点多，房东发现小姐遇害，警察后来现场勘查后，虽然提取到了杨虎的生物检材，但小姐的人际关系过于复杂，加上杨虎一直以来给人的老实人印象，谁都没有往他身上怀疑。在接下来的4年时间里，杨虎一直正常上班、正常生活，甚至自己都没想过要逃到外地。他曾面对警察路间盘问时，若无其事地回复警察不曾听说有人遇害，自己也不认识那个女子。2004年6月，杨虎因嫖娼被捕。当警察提取杨虎的生物检材准备比对的时候，杨虎承认了他曾于4年前勒死过一个小姐。沉寂4年的谜案这才见了天日。警察问他，既然抢了钱，为什么还要杀了他？杨虎回复道，主要是心里有气，第一次找小姐就得了病，光治病就花了好多钱，治了好长时间，反反复复去了医院好多次，后来又发作了，每次就去那个男科看病，觉得自己很丢人，觉得自己是因为小姐得了这个病，心里就很怨恨他们。根据后来记者走访的情况显示，杨虎的妻子和邻居对他的评价是本质不坏，但他们都提到了杨虎内心的压力和不幸。杨虎的儿子出生时就患有脑膜炎，这让他倍感压力。他和妻子的关系并不和睦，经常因为一些小事争吵。杨虎的律师表示，杨虎是一个悲剧人物，他的生活充满了失败和不幸。心理学专家分析，杨虎可能在青少年时期就形成了仇视女性的心理，父母离异，夫妻不和，儿子落下半身残疾、下岗等诸多不幸都让杨虎赶上了。他说过自己从来没有成功过，他的成长背景包括父母离异和单亲家庭的环境，可能导致了他对女性的普遍仇恨，绝不会是他自己所声称的因为嫖娼后得病而对小姐有了仇恨。这种仇恨在他成年后与妻子的关系中得到了加剧。另外，南京维利尔心理健康顾问公司林教授指出，杨虎在杀人后能够在长达4年的时间里心安理得的安心生活，足以说明他有严重的人格缺陷，无法体会他人的痛苦。这种痛苦包括身体上和心理上的。2005年5月，南京中院以故意杀人罪判处杨虎死刑。在面对死刑的判决，杨虎表示接受，他承认了自己的所作所为，并表示愿意承担后果。如果说上面的2个故事是来自底层民众的个体悲歌，那么接下来要讲的这个故事，那只能说离谱的有点让人觉得太疯狂。2004年，一件震惊整个学术界的桃色事件在复旦大学爆发。著名经济学家、复旦大学经济学院院长、
上海市政府决策咨询专家、国务院特殊津贴获得者陆德明教授因嫖娼事件被推上舆论的风口浪尖。根据当年2004年11月1日《新京报》的一则报道显示，复旦大学经济学院院长陆德明因嫖娼被上海市杨浦区派出所当场抓获，曾被依法留置。但事件被曝的4天后，也就是2004年11月5日，复旦大学对外发布的公开声明显示，媒体报道的内容部分失实。目前学校对陆德明教授做出了开除党籍及行政职务、留校察看等处分。时任复旦大学宣传部副部长吴兆禄曾对媒体明确指出，《新京报》最初报道的当场抓获之说是严重的失实。同时，一个自称是陆德明学生的网友龙哥在复旦大学日月光华 BBS 上发帖声称，双方并不是交易关系，对方也不是职业小姐，所以当时陆教授才留了名片给他。另外，《新京报》所报道的当场抓获却是事实报道，真实的情况是，近期那个小姐因色情交易被公安机关抓获，供出了老师。当时陆教授被叫去派出所了解情况，也未曾依法留置。警察在了解情况后给老师据实笔录后，老师就回家了。一时之间，各种消息甚嚣尘上，一团迷雾。关于陆德明教授嫖娼事件真实的情况又是如何？2004年11月9日，华商报收到陆德明主动发来的书面声明。陆德明在声明中表示自己愿意承认错误，但同时指出当时自己是出于同情女方才犯了错误，且事后女方不断的敲诈自己也在第一时间将此事告知家人，并取得家人的谅解。陆德明声称2004年2月间，自己是在荣市认识的女生，当时对方没有工作，也没在读书。他对自己说生活上有困难，在几次接触后，陆德明出于同情和帮助，也是出于道德上的迷失才犯了错误。在他发觉这个过错应该停止时，就果断断绝了与对方的往来。也正因如此，女方在发现自己不再理会对方的时候，期间对自己进行多次短信和电话的敲诈与勒索。直至8月12日，警察找到我，说有案件要我录供作证。由于对上述错误的理解不同，对事件严重性的疏忽，在警官表明将隐去单位和姓名的前提下，我积极配合并签了名，事后受到了治安警告和罚款。不得不说，陆德明在上述声明中的态度，我们不难看出他对他个人的名誉和职业前途是相当重视的，也在努力为自己争取应有的权利。只是他不曾想到的是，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远远超出了他所能的控制之力。就在警察记录在案上报后，公安系统同时将情况通报给了陆德明所在复旦大学党委和纪委。党委和纪委以及学校总支书又分别找到陆德明进行谈话，最后学校党委做出了开除党籍、行政解职、留校察看的处分。2004年9月1日，复旦大学宣布陆德明停职审查。9月2日和9月16日，陆德明先后上交辞去经济学院院长和复旦大学教师职务2份报告。陆德明的去向一直是外界关注的焦点。有人说，陆德明当年就已经离开了复旦，前往香港或台湾发展。但据知情人士透露，陆德明当年仍然留在了复旦，尽管他的处境并不乐观。他的好友，一位上海某高校的知名经济学者表示，复旦大学对陆德明的处罚过于严厉，这不仅对陆德明个人是一个不幸，也是复旦大学的损失。如果说上面的这位陆教授点儿太背，认识了不该认识的人，那么接下来的这位青年博士，那真是一念之间就要了自己的命啊！2005年4月10日，河南省洛阳市发生了一起震惊全国的命案，一位年仅27岁、才华横溢的青年博士孙志鹏，在一场酒后的意外中命丧黄泉。孙志鹏是国家级研究所的科研机构干部，从事高新金属材料的研发，前途无量。当晚，他与同事完成科研项目后，一同外出庆祝，酒后各自回家。孙志鹏在回宿舍的路上，被一口香茶楼的迎宾小姐吸引，进入了这家外表是茶楼，实则提供色情服务的场所。茶楼内，孙志鹏在酒精和环境的影响下，与小姐阿美发生了性关系。由于孙志鹏身上只有20元钱，无法支付服务费用，与阿美发生争执。无论孙志鹏如何解释，自己和同事聚会，身上没带什么钱，晚点就给你送过来。
阿美和另一名小姐郝萍萍坚决认为孙志鹏这是要吃白食啊！愤怒之下，阿美联系了李灿辉等黑帮成员。时年19岁的李灿辉又纠集了李鹏龙、王珂、李鹏飞、丁小宁、李元等数名看场人员一起追上孙志鹏，并在中讯大酒店楼下一个拐角处的停车场将其围攻致死。警方接到报警后，迅速赶到现场，发现孙志鹏身中10刀，因急性失血性休克死亡。410专案组成立后，通过调查和排查，迅速锁定了主要犯罪嫌疑人李灿辉，并在孟津县朝阳镇某旅社内将其抓获。李灿辉等人对犯罪行为供认不讳，交代了整个犯罪过程。2005年11月23日，洛阳市中级人民法院对此案作出一审判决，李灿辉以故意伤害罪被判处死刑，缓期2年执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其他涉案人员也分别被判处有期徒刑。法院还判决9名被告人赔偿原告各类费用17.6万元。孙志鹏的意外离世给他的家庭带来了巨大的悲痛，他的父母和女友都陷入了深深的悲痛之中。孙志鹏是村里的第一个博士，他的去世让全村人感到震惊和悲痛。法律与生活的报道指出，博士青楼命案中的孙志鹏当年已经和女友商定，将在1个月后的5月1日劳动节领证结婚，两家人也都在为两人的婚事在忙碌。截至2024年，全球共有195个国家，其中包括193个联合国会员国和2个观察员国家。在这195个国家里，也仅只有22个国家性交易是完全合法化，这其中包括瑞士、希腊、德国、荷兰、匈牙利和新西兰等国家。似乎嫖娼这件事情自现代文明出现雏形以来，一直是备受争议的议题。关于性交易合法化的讨论，每过一段时间都会在世界范围内引起一片哗然，这其中牵扯的问题比较复杂。简单的说，为什么世界范围内90%以上的国家都不同意性交易合法化？大部分的国家和民众认为性是不能交易的，这才是嫖娼为什么会被处罚的根本理由。人们质朴的情感里认为，性交易一旦合法化，一定会冲击当前稳定的小家庭模式，也终将导致社会与个人的双重悲剧。加上买春大多还是男性花钱让女性服务，所以势必会冲击男女平等观念。正所谓有买卖就会有杀戮和剥削。根据欧盟2017年至2018年第3份关于打击人口贩运取得进展的报告指出，在2年内，欧盟成员国登记的贩运受害者总数为14145人，比上一个统计周期增加了684人。而在每一次统计报告中，在登记受害者人数之后，总会补充一句：由于许多受害者没有被发现，实际受害者人数可能比报告的数据要高得多。朋友们，这里值得我们注意的是，自2008年开始收集数据以来，妇女和未成年女孩一直是人口贩运的主要受害者，性剥削是主要的贩运形式。在欧盟，3/4的受害者是女性，60%的受害者贩运后被迫卖淫，女童也成为性剥削的主要受害者。她们被犯罪分子贩卖到欧洲后当作妓女培养，年龄稍大的直接以高价出售。被贩运的人不只来自欧盟之外，成员国之间贩运的人口占了近1半。在欧盟内部，最多的人口贩运受害者依次来自罗马尼亚、匈牙利、法国、荷兰和保加利亚。欧盟之外，受害者最多的5个国家分别是尼日利亚、中国、乌克兰、摩洛哥和印度，而性剥削的主要目的地国家是荷兰、瑞士、比利时、奥地利、德国，以及近几年也正在成为重要的目的地国家的英国。原因并不复杂，相关研究表明，在纳入统计的150个国家中，卖淫合法化国家的性交易和人口贩卖比例都要高得多。比如德国将卖淫合法化后，人口贩卖也急剧增加，因为卖淫的正常化创造了更多的需求，并使人贩子更容易将被奴役的妇女和女孩隐藏在商业性产业中。每个悲剧的背后都是血淋淋的现实，每个法律条款的底线隐藏着复杂的人性悲欢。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喜乐。